我先说一下玄学的一封来信和我自己的解读就是梅花易数。梅花易数破解未来中国这次阅兵未来中国10年的国运我都跟大家讲过10年一运所以呢这个只能顶10年顶2届。那么我呢给你们讲完了这个梅花易数之后呢咱们话不多说，直入主题怎么解？这我先抛玉引砖先把人家的高见我们的一个玄学教友也是其中的专业人士给我的信来念了梅花易数入门水平不能这么说，少林洪拳你练好了你也世界第一我解出2025年阅兵吉时背后的吉祥的吉时背后的天山遁杀局，请老王印证然后近日我出于好奇将一个极具象征意义的时间坐标2025年9月3日上午9点08分这是中共中央特地定出的时间。你们没注意吧？这个观众是高手宣布阅兵仪式领导人讲话的那个时间是2025年9月3号上午9点，你们以为是吧？是不是？不是，是9点08。精心掐算908，即官方宣传的阅兵式上的领导人讲话的时刻，输入梅花易数的算法，得出一套完整的解构，其结果令我深感震撼，冒昧写信给您，正是想把这个推演的过程分享给您，并恳请您这位大家帮忙看一看我这个思路解的是否正确，有无偏颇。我的推演过程完全遵循古法，简述如下时间起卦梅花易数，2025年9月3号9点08分，干支转换乙巳年甲申月乙亥日辛巳时，农历7月12，起卦结果主卦天山遁卦，互卦天风后卦，变卦天火同人，动爻出爻。那么我特意给他印证了一下，没错主卦天山遁，出爻发动，变卦天火同人。基于这套结构，我的观点如下：主卦预示着事件的初始状态，就是现在的状态，而互卦预示着事件内部的进展那么变卦预示这件事情最终的走向动爻呢是整个变化的根源那么基于这套理论，我的观点主卦天山遁，盛大仪式背后的战略收缩天机一个旨在宣示国力鼎盛的时刻，其时空结构出的主卦竟然是遁卦意思是退避隐藏，这本身就是最大的矛盾上卦乾为天，代表国家意志与宏图；下卦艮为山，代表无法逾越的现实阻碍比如人口结构老化经济发展不利的大山。天遇山而止，卦象直指国运已进入宜退不宜进的收缩期，然而后续的操作却与之相反。互卦天风后卦权力高度集中下的内部躺平之风后就是构为一阴出生，其内部新生但颇具破坏性的力量对应现实即是高压之下整个官场集体不作为表面上政令如风四通八达，其实是所有的官员都在躺平应付，正是从内部侵蚀了这个结构的根基，让所有的顶层悬空第三，动摇初六初六爻给予核心决策者的神谕式警告。此卦动在初爻，爻辞是遁尾利，勿用有小往，意思是退避时跑危险，所以什么都不要做，任何前进的妄念都会招致灾祸。这几乎是直白的劝诫习近平，任期届满之时应顺天而退，切勿逆势有小往。而后来的修宪操作恰恰踏入了爻辞预言的利就是遁尾利字陷阱，甚至古人解此爻有走路需小心之批注，与后来领导人走路的步态竟能对应，令人不寒而栗。更悬的是它的主卦天山遁卦，亦
为头脸有疾啊，就是搁今天讲就是脑梗啊。所以你这东西不服不行啊，这个中国古代的玄学极其的神奇啊。那么4啊，最后的变卦，天火同人，天火同人，君子在野集结成燎原之势。遁卦的必然结果是君子远而小人猖狂，当道有德有能的精英被迫退出体制，到体制之外的野啊，就是朝野的野。而同人卦的开篇正是同人与野，就是精英啊，体制内的精英人才啊，就是野啊，我们就是都走了嘛，遁了嘛。这预示着所有被迫出走的君子啊，将在体制外因共同理念形成新的共识，汇聚成天火同人之象。这股在野集结的火，其最终宿命必然是自下而上去焚烧那座由小人盘踞的艮山，建立真正开放的新秩序。总而言之，这个被精心选择的九发吉时，在易经的解构下，反而清晰地推演出了一条盛极而衰的战略手势啊，退、隐、遁，到内部瓦解的过程啊后，最终导向体制外力量集结，形成颠覆之势同人啊，这样的一个完整的逻辑链条。我个人认为此番推演逻辑严谨，且解读与过去和当下的现实惊人吻合。但我毕竟属于业余啊，学识你谦虚了啊，不知在您这样的大家看来，这个解卦是否站得住脚，其中是否有我未能看到的关键啊？是否存在我的主观偏颇解错之处？这个问题在我脑海中盘桓许久，希望借您宝贵时间啊，指点一二啊。我们从这个卦象本身来进行剖析啊，这是干货。周易的第33卦为天山遁卦啊，就是逃跑那个遁啊，遁了啊，尿遁屎遁啊，就是地遁。那么这个卦的卦象呢是艮为下，乾为上啊。这个卦的原文是什么呢？叫遁亨小利贞啊，就是你得跑啊，你藏起来。象曰：天下有山，遁君子以远小人，不恶而言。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卦上边卦是乾卦啊，乾为天呀，为君为皇上啊，上卦为乾，下卦为山啊，艮为山。天的下边有个大山啊，天高山远，就是遁卦的这个象是最重要的。君子占卦得此卦，要知道这个时候是什么时候？这个不是以恶报恶，不是以斗争来争取权益的时候，而是卦官玄户自甘隐退啊，以远离小人啊，这个就是遁卦。那么易断天机上解呢，卦下阴爻，此卦逐渐生长，而且是第一爻动哦，初爻动啊，这是阳道将衰，恶势将起之兆啊。什么是冬？现在就是冬了啊，要到冬了啊，春夏秋冬啊，要开始了，说明小人欲治君子，而君子此时处于全面退避的状态。邵雍，北宋的大师邵雍解此卦，逃避隐退，盛极必衰，言行严谨，择机再说。得此卦者，邵雍告诉我们，宜退不宜进，退可以保身，若轻举妄动，会招无妄之灾。记住要谨言慎行，择机而事。那么这个卦的大象就是刚才啊我们的这个教友解卦的啊，一点没错啊，就是以这一个就是本卦啊，就是天山遁卦呢，就是阴长阳消之卦啊，阴长小人得势之卦。君子在此卦上全部受到压抑啊，君子们都选择明哲保身啊，伺机再动。你们想一想，这卦跟目前朝堂之上是不是特别的像啊？这两天我收到了
啊，因为我说了说啊，我在直播的过程中我说了一嘴，我说那个武汉跳楼啊，不是那个长沙跳楼的那个湘雅医院的那个器官移植的啊，因为他们在天安门城楼上说器官移植，医生有没有知情的啊？我不想被法轮功那个媒体啊单方向喂料，我就想你们有没有知情的？你们能不能给我写点信？我收到了啊，我跟你们讲，触目惊心。触目惊心啊！我们的教友，我们的专业人士啊，移植医学的专业人士，在给我们解释之后，唉，真的是小人得势啊，毫无底线。目前中国这个朝堂是毫无底线啊，所以你想这个主卦天山遁卦是多么的形象啊！所以此卦的运势就是小人现在得势啊，君子现在都在遁藏着隐着啊。那么初爻变啊，我这个人是不看互卦的，互卦的重要的权重很低啊，所以我们就直接进入到那个动爻，动爻有50%的权重啊。那么动爻是什么？初六。我们看看爻辞：遁尾利，勿用有小往。象曰：遁尾之利，不往何哉也。什么意思呢？君子全部隐退了。初六，国家现在很危险，不能有所作为了。你看，不是我在编啊，真的是遁尾之利，不往何哉也。白话文解释就是君子全部隐退了，国家现在危险了，不能有所作为了，就是国家现在挂那儿了啊。这个就是不是我今天看了他们阅兵先编出来的。好了，你们自己去百度扩展阅读啊，你看看初六爻辞是不是白话文解释如此啊？邵雍大师这么解：此爻为大凶之爻，得此爻者，宜安分守己，可无忧；做官的宜择机而退。哎，还是那个意思啊。初六爻变卦为天火同人，天火同人他解的啊有点乐观了啊。是天火同人是什么意思呢？刚才这个解释跟我们这个教友解卦都差不太多，唯独之后的发展，之后的演变，天火同人，他认为是个好事儿，他认为是河州共济啊，这个什么改革开放回来了。那么天火同人实际上在此卦中呢还有别的意思，什么意思呢？这个卦啊，天火同人呢是上乾为天，下为离为火，所以叫天火同人。是易卦相叠之卦啊，乾为天为君，离为火为臣，上天下火，火性上升，烧于天际，主以下犯上之象啊。我只能说到这儿啊，再往下我就不说了啊。这个再往下我也解不出来了，你们自己想去吧。什么叫以下犯上之象啊？这个就是下一个10年的状态。下一个10年，天火同人是以下犯上，而不是改革开放。好了，那这就是如果我们看到这个爻辞的话，就这么解释啊。好了，差不多了啊。散了啊，散了啊。